冬天，女人穿衣厚重，凶手的欲望压抑，转化为对刺激颜色的冲动。你是说他对小五动手动脚了？大哥，是这么着，您这兄弟是废物了，是不争气，钱让别人扣了吧，自个儿还没辙，还得求您来帮我办事儿。您别多想啊，我真的就是想赶紧抓住机会出头，这事儿要办成了的话，这钱都不是事儿。这事儿要办不成，你也别踩我，别回我，行吗？什么叫回你？你踩着我把事儿办了，就是回我。那冯先生不是我不带您见，那我自个儿也见不着。再说了，人家的身份，您不适合见。多大的官我都见过，不是官大官小的问题。您是狱长，那党国和共党之间的事儿，您是真不懂。您把我命搭起，那都不叫事儿；您别把自个儿命搭起，这不值当的。你这话我听着，是好话还是坏话？大哥，我是您兄弟，什么时候说的话都是好话。知道我这脖子怎么包上去的吗？前天听戏，冯先生拿匕首差点把我脖子上大动脉给我挑了，就是因为我没自个儿去，我带着宝辉一块儿去的。我们以前那组长叫马天放，就在胡同里跟人打了一照面，让冯先生给捅成血窟窿了，处长连问都没问一声。行吧，人儿我就不带您见了。事儿您想告诉我，还是不想告诉我？您想想吧。门禁那边有您电话。嗯。您甭管了，一会儿我叫人来修。
都这样了，怎么修？不就这一把椅子吗？换把新的。把你换了吧。谁拍的？找的赵永伟师傅。什么都没拍到，现场被破坏了。现场有八个烟头，马大门的，还有几个火柴。杀小朵的是一把剔骨刀，屠夫用的。刀主那天晚上没空杀人，刀丢了。我差点还冤枉我大哥，他那天晚上正好去帮我杀一个仇家。杀小朵的就是小红啊。之前四个都是女的，20来岁到30岁之间，都是冬天过年前后。除了一个戴红线围脖的，其他都穿着红袄。我从二哥那看了你的材料，你能帮我？世界那么大，你就只关心这个？世道越乱，我越不知道该干什么。杀人犯法，犯法得有人抓，干这个我心里踏实。和艾家交多？爱不爱的搁一边，我是警察。新世界要来了，我只知道杀人的还在外头晃荡。有一些凶手是一直没法归案的。去里边看着点，别让徐天待太久。知道。差不多叫他走。哎。喂。去啊。金海。帮帮我，只有你能帮。凶手虽然是惯犯，但一定有正常职业。职业也许跟色彩有关。杀人不是源于恨，是来源于性冲动。凶手跟被害人可以不认识，是随机的。大多数时候，凶手可以比正常人有更多时间从容观察人，观察女人会让他欲望释缓，也会更加积累。冬天女人穿衣厚重，凶手的欲望压抑，转化为对刺激颜色的冲动。你是说他对小五动手动脚了？要抓凶手，必须排除个人情绪。对有些人来说，杀人得到的满足大于动手侮辱。这就是为什么犯人一年只杀一个的原因。海德门香烟是凶手抽的，从烟上能断出什么吗？如果八个烟头都是一个人抽的，那他在现场至少待了1小时以上。杀完人不走，他待那么长时间干嘛？肯定有原因。
关门。小朵的尸体安葬了吗？在司法处验尸科。城里出命案都会在那放几天，完事儿了再叫家属带走安葬。所有命案？差不多。去拍小朵的刀伤。从刀伤可以判断凶手的年龄、身高，运气好，还可以推断出一些别的。三哥，三哥，老大说别跟这儿待太久，啊。你的手怎么回事？一个古老的刑法，你大哥想知道一些关于和谈的事。我大哥对你用刑，你能也帮我一个忙吗？好。帮我查一查田怀庄的尸体在哪儿，如果方便的话，把他的刀伤也拍给我。田怀庄。我父亲。谁杀了他？有人承认了，但是我不确定。共产党都不怕死吗？你呢？死得值就不怕。我来北平为和谈，和谈不成，国共双方会死很多人，北平城也毁了。保几十万条人命，保紫禁城、故宫、中南海，内九外七，十六城，算不算死得值？你家也在白纸坊吗？朱市口。前门，大栅栏南边，天桥以北。那叫大石栏。你没来过北平，怎么那么熟？我要是有一天因为北平死了，总要知道他长什么样吧。天津是华北战区的关键，如果天津攻下了，国民党华北剿总南区防线后退一点就是南城。双方开战，不光是军人，还会伤亡很多平民，也许包括你的家人。我有件事不明白，一样是杀人，怎么算好人，怎么算坏人？杀好人的是坏人，杀坏人的是好人，那被杀的人是好是坏，谁来定？你当警察，难道希望每天都有人死，每天都有凶手要抓吗？不希望。只要有人死，那就是不好的。所以要建立一个人人平等、安居乐业的新世界，现在一定要付出一些代价，比如我父亲可能马上轮到我。我明天再来。徐天，你说你只有我能帮，我也只有你能帮。你说，
帮我去清风公寓找一个人，看看他是不是还活着。要活着呢？什么都不要做，告诉我他在做什么，越细越好。你也可以拒绝，因为去看他会让你陷入一些不必要的麻烦。我二哥保密局的，大哥刚对你用刑，事儿托给我，你不怕托错人吗？不怕，上次我就知道你是什么人了。我是什么人？我问你最舍不下谁，你说贾小朵。我问，那你舍得下北平吗？你说小朵就是北平。我也有爱的男人，但是我从没想过，男人会为他的女人哭。你谁都不是，你就是你自己。清风公寓是什么人？姓冯，冯清波。去找他，不要让你的两个哥哥知道，尤其是铁林。小心台阶。好嘞，你们抢。二位，你们抢。哎，这边。哎，二位，你们抢。哎，行。菜上齐了，您要不然慢用。你知不知道，整个东来顺一天就半斤羊肉，北平的屠夫都没事干。你叫我过来不就让我吃了吗？不用您破费，我请客，钱我都带来了。上刑了。上了。第二波人什么时候来？没跟我说。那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知道田怀忠死了。我跟他说的是我杀的。你的意思是，上刑了却什么都没有问到？反而告诉他田怀忠死了。刑是大哥给上的，田怀忠死也是从大哥那儿听的。第二波人什么时候来？他跟大哥说了。说说自己。啊？我还不了解你。妈死得早啊，老爷子是第九集团军第五十九师的，死了。民国二十七年的时候，死在武汉会战了。头些年，还有老头子把兄弟照应着，把我弄南京去了。后来又靠自个儿蹦的，好不容易。终于蹦得回北平来了，房子也没了，亲戚也没了，就靠在南京混过几年，在保密局定个差事。哥俩把兄弟，娶过俩媳妇儿，头一个是大哥的妹妹，现在这个，以前是我三姐的宗家，齐月。
他哥金海您知道，三弟就是个警察，头些天女人让人给杀了，草田家也是为了问这事儿。什么时候的事情？徐天找田丹。您怎么知道他叫徐天的？刚才我在玉林那会儿他也在啊。金海不让你见田丹，但他却可以见。怎么没让我见啊？这不刚见了吗？铁林，在前面车站你看见我杀田怀忠，本来应该连你也一起杀了，但是现在做了组长，你觉得是好事还是坏事？好事啊，对您也是好事。以前如果你是个废物，现在还是个废物，在保密局里一样，在把兄弟的眼里也一样，这你明白吗？冯先生，您还真别嫌弃我，我要是没这么废，能听您使唤吗？在您手上不废不就完了吗？办好田丹的事，你想得到什么好处？想做处长行吗？为了做处长，兄弟能不能上？不至于到那份上吧？我还要带着大哥来见您呢。从现在开始起，你的事情就是盯着徐天。不是，我盯着他干嘛呀？他就是一警察，一天到晚就知道抓杀人凶手，跟党国大业连点边都沾不上。他见了田丹，跟共产党沾上了。刘先生，您得空，什么时候见警大哥呀？田丹把事儿都跟他说了，有人会见他。故事往里走，右手第二家。站住！干嘛的？站住！问你话呢，找谁？不找。不找不让走了。您觉着呢？刘如斯，跟我来吧。好，好，小王，戴先生，那啥，哎，刚才来了个人，我让他坐这儿了，您可能没听见动静。是好朋友？算朋友吗？
不算，我求柳爷办事儿。这人还真是给脸不要脸啊！坐这把戏都给听了，问是不是朋友还说不算。戴先生，您看我这什么朋友啊？坐着坐着啊。瞧你，说你两句脸帘子还放下了，真不禁逗啊。您叫我干什么呀？钱的事儿呗，皇上不急太监急。找着往外倒的路子没？正找呢，快了。找的谁呀？别是我认识的。也没准儿，就算认识，帮我说几句话，也比我活生生求您强。你求过我吗？就跟我认了个错。戴先生，这个人是京师监狱的狱长金海。啊，幸会幸会。啊，金先生也喜欢清音雅韵，不大听得明白。前一阵啊，金狱长伙着几个兄弟打算劫我，后来跟我认了个错，算没事了。我惦记着别吓着人家，叫他过来听个曲儿，他还带着伙呢，您说气不气人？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是我的不对。戴先生，跟我上去吧，别挨着柳爷说话。别。金先生刚来，这么做不合适吧？合适，您忙您的。小宝儿，去吧。戴先生，走吧。合适，知道戴先生什么人吗？知道也够不着，不打听。行啊，你能干儿。不聊了，回吧。把我叫来又叫我回，多横啊，比我还横。站着。寻着哪方菩萨了呀？还是转性子拿钱不当钱了？柳爷，在南城这一片儿，人家也尊我金海一声爷，我的钱您黑着，我没有半句不敬的话。您说让我自己个儿找人找辙，我就去想办法，在没找着之前，我也没好意思找到您，跟您说说这金条您能不能退给我。您是强龙，但是杀人不过头点地，您别一回回呢拿我当猴耍呀。咱们本来好好的，拿钱抽成，梁子不是我结的呀。我们仨兄弟结的，所以我认。这头一回让你办什么事儿结梁子来着？叫我杀田丹。这回我想进你地盘见见田丹。你跟我一块儿，陪我问他几句话，问完再送他见阎王。这恐怕不太行。是吗？几天前这人情我能送，但是现在我真不太敢信你。要不这样，别拦着你兄弟铁林见田丹。这事儿您都知道，您是什么人啊？就眼前这时局，一般人能帮你们往外倒腾小黄鱼儿？你也在气吧？别套近乎，东北长的，打小没在北京住，
我是拦着铁林见田大，但也没说不让见。问题是我们兄弟之间的事儿，怎么翻您老神了？哎呦，我劳神操心的命。铁林不会去求您，再说您也不会给他面儿。那是。柳爷，您路子真野。我要拜的菩萨先给您传话了。好事，那说明这尊菩萨管用，您都得听着，冯先生吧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哎，您早说呀，柳爷，就是烦您给冯先生传话，请他抽空见见我。田丹把事儿告诉我了，这事儿呢有日子，别耽误了党国的大事儿，也别耽误我钱去南方。别挡道。南城也敢横着，华哥，干嘛呢？我找药。什么药啊？阿司匹林，之前给了三个一瓶，这还剩一瓶。谁让你找的？停的。他给你下药了，让你找你就找，他要让你放了他你也放。老大不是答应过，说让他在狱里待得舒服点吗？老大是答应让他舒服点儿，可你知道老大心里是怎么想的？别他妈自作主张！哎，您放了，不是。导爷，导爷，哎，搬东西。老师，什么呀？这都天热给您添着呢，一会儿啊，把窗户纸给您糊上，天冷了。哦，来来来，我来。您甭管了，没事没事。搁这儿就行。嗯，没有啊。这还有什么没拿？喂。啊，没了。小心点。你我认识，上回活埋过我。别跟这晃悠，听见没？我数三下，再不走，把你们捆金属去。1、2，告诉小耳朵别来劲，有事冲我来。我家住朱入口，他知道。三儿，哎，是。甭换了，凑合能挡风。田二哥让换就得换，您就甭操心了。陈少爷，那你干嘛呢？小耳朵的人，
跟这儿来了。回来了，帅。哎，原来我们家窗户纸都是我换的。该他换。上回抓贼，东墙塌一头就是他压的。这怎么是我呢？是你啊。您甭听他的。婶儿，屋里暖和，您进屋待着去吧。行，我给你弄口热水喝吧。得嘞。老爷，您自个儿归着。上回在这吃面，看着碗牙都豁口了。这桌布是买碗饶的，铺上屋里兴许能亮堂不少。一会儿就好了，您先忍忍，里边新一新。要不然一个人跟家，日子越过越凉。婶儿，马上就好啊。你要没事帮我做碗面。你关窗户去胡同口看看小耳朵人还在不在。天桥那个。再敲敲隔壁的门，看大印子在不在。我跟这吃碗面。哦。屋里歇着，做好了给你端出去。嗯。刚从大哥狱里回来，见八清了。他人还好吧？挺好。就问杀小朵的是谁？您不是让我回来说说田丹有多神吗？断出是谁了？得去司法处给小朵拍照片。田丹在牢里出不来，他得看见小朵被刀捅的地方，身上挨刀的地方照下来，我给他拿进去断。怎么照？光着身子照。人死的不明不白，还要这么折腾？死的不明白才折腾，不折腾白死了。谁去找？谁找都得您陪着。何止是跟我说这事儿啊？我脑子不够使。田丹幸好关着，咱能帮他。他也不在牢里，估计咱够都够不上。他白帮咱们，我也帮他办点事儿。就说照相，还说其他什么了？他说凶手是惯犯，但有正常职业，职业跟颜色有关，平时比别人有机会观察女人，杀人不因为恨，是冲动。凶手跟被害人可能都不认识，随机的。冬天女人穿得多，凶手对红颜色比较冲动。你会找？我让保安张老板、周老板去找。男的，照相的美女的，他给我和小朵拍过合照。什么时候？本来说要走之前，田丹也看了那照片，说小朵勾着我手指头照相，心里琢磨着怎么回来跟您说要走的事儿。他就看那照片，能断出小朵没把儿。
子，银子，银子。银子，胆儿肥了你，喊上了，哪回来不是偷摸的？天儿哥在借饼呢，让我过来看看你。别嬉皮笑脸的，知道。哪儿买的枪啊？傻帽啊，枪还用买？人呢？谁呀？小耳朵的。切，怎么不放他们进来呀？我跟人院里等半天，来，进来一个我就漏火。行了，姑娘家家的弄得跟土匪似的，今天没在家。谁土匪？你干嘛呀？不理人了？你都敢上家来把我哥往警署逮，怎么理你啊？这点事儿还过不去了。徐天要跟我哥翻，你是不是也翻啊？我就什么一翻？对，翻。哎呀，你以后啊，你别进我们家这屋门。那可没准儿，以后我还就不自己来了。真长脾气了是吗？当初你也是这么轰的铁二哥，不让我来，你可别后悔。你再说一遍。说完了。你跟铁林能比吗？压根儿我也没想比过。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现在是最好的天气，深月太阳里我不用找你，就算是陌生人，陌生人也亲近。怎么来的？我怎么不记得？你怎么走的？我记得，我把姓名交到你手。你有些不高兴，我们不是陌生人吧？就算是陌生人，陌生人也亲近。